给我抬上来了之后呢，我那迷迷糊糊的，海燕就把被周开了，那阵我是睡着了啊，我就回想，我说这是哪儿呢？我这个好看懵懵登登的。以前的春晚为啥那么好看？有时候一场意外反倒成就了经典。2011年，赵本山带着小品相亲上了辽宁卫视春晚，那年他同时要赶好几台春晚，连轴转，累到病倒，连续4天高烧39度，腿抖的站都站不稳。为了跟宋小宝、赵海燕对戏，每晚睡觉不到5小时，上场前还挂着点滴，整个人虚得不行。完事这个戏整个是我躺在床上，他俩在下边对着词儿，我得给他调的动作，包括我们所有的人物定位，我几乎就是这睡的，一会儿醒一会儿睡一会儿醒。节目早早就被媒体盯上，记者堵在休息室门口，就等第一手消息。观众也早早守在电视机前，等着看本山叔兔年春晚的首秀。吃完退烧药，赵本山提议把我放沙发上，一来能听着他们对词，二来我能眯一会儿，三来上台还能给观众个惊喜。可他发着高烧，人一躺下，助手刚把他抬到后台，立马就睡死了。临上台，他强撑着精神，拿被子裹住自己，让人抬着上台。按原剧本，赵海燕要喊他起床，可赵本山脸朝里，头上蒙着被子，烧还没退，整个人昏昏沉沉。然后就听海燕喊他，这个真给喊醒了。老孩儿啊，老孩儿，老孩儿啊，起来，别搁这睡了。喊醒之后，他就觉得这是在哪儿啊？脸朝里就看着是沙发那个面儿，直到听见台下笑声，看到另一边的灯光，才反应过来。哎呦，上台了！就这3、4秒的愣神，他立马接上词，稳稳的把场面圆了回来。感觉到用3、4秒当中，我说哎呀上台了，就这个节目底下什么反应什么效果，这是我演出，我后来演出回忆，我说跟台下的笑声掌声听不到。因为赵本山平时演戏就有迷糊劲，这回真迷糊，观众反倒以为是设计的包袱，笑得前仰后合，掌声不断。他自己后来回想，我当时完全没准备，台下啥反应都听不进去，就靠高烧撑着，失误在笑声中被悄悄抹平。导演一直揪着的心，这才彻底放下。这场演出表面看着热闹滑稽，背后却是赵本山用身体扛下来的。他不是在演戏，是在拼命。可也正是这份真睡，让小品多了一股天然的喜感，成了观众心里忘不掉的经典。没人知道他上台时已经烧到迷糊，只知道那晚本山叔又整了个大火。管他叫啥，叫大姨，叫爸，叫猪，全没说。这块全没说，你全是乱的，你就捣鼓了几句翻来覆去的词儿。敢这么直接呛赵本山的，估计也就宋丹丹了。这是2007年春晚，他俩又整了个经典小品《下蛋公鸡》，那句公鸡中的战斗机到现在还在网上刷屏，讽刺味拉满，放今天照样适用。可你不知道的是，离春晚只剩半个月，剧本还没定，别人早排上了，他俩还在熬夜改本子，前后改了20多稿，内容总算敲定，结果对词又出问题。赵本山和宋丹丹你一句我一句，根本接不上，差点当场吵起来。没有丢不丢鸡没说，丢鸡没说，绝对没说，你落一段。丢不丢人啊？丢不丢鸡？丢不丢鸡？你这以后这鸡界怎么看？大鹅怎么看？鸭子怎么看？以后还在文艺界混不？你说成艺术圈，你就都给说反了。这家禽圈都不对，吵得脸红脖子粗。但要说默契，没人比得上他俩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必须赶紧把词儿磨顺。赵本山老忘词，关键地方不是说错就是打结。宋丹丹急得直跺脚，赵本山自己也承认状态不行，低着头听着不反驳。好在除夕夜一切顺利，赵本山稳稳拿下又一经典，观众笑到拍桌子，掌声就是最好的认可。一只公鸡它要下蛋，不是他的活他要干，丢不丢人了丢不丢鸡？同行们会怎么看他？今后在文艺界怎么混？现在哪有几个编剧敢这么写？讽刺太狠，等于把整个娱乐圈都得罪光了。为啥以前的小品那么好看？就是因为赵本山和宋丹丹后台吵得凶，嘴上不饶人，可都是为了作品能更好。赵本山一直坚持，小品的主题就一个，快乐。写剧本难，但更难的是演，好不好笑全看演员。他喜欢排练时改词，临时加梗，甚至上台前最后1秒还在调。宋丹丹觉得这太不专业，打乱节奏，拉低档次。赵本山却说节目得自然，得接地气，所以俩人经常吵，但吵归吵，目的只有一个，让小品更好笑。
你要真在那哭，观众只觉得肉麻，也不会往那儿想，觉得太可笑了，这老太太还哭了。你越真，你试试，绝对是反的。每次演完，俩人都松一口气，后台抱在一起假装哭，小品太接地气，当年也被批没品位、太俗。赵本山直接回怼：拿出一个作品的时候啊，有一段时期是走进误区，就是要品位。就是品位高吗？你的主题是什么吗？你想说明什么吗？就是要告诉大家，春晚小品它的最大的主题是快乐。2006年春晚，赵本山差点翻车，上场前只拿了盒饭，道具包忘带了。两人表面镇定，心里慌得一批。赵本山默默吃着饭，宋丹丹边聊边偷瞄门口。小崔一上场，赵本山立马让他把包拿回来，顺手一个动作，自然衔接。观众完全没发现，我们导演呢、编剧在底下已经全慌了，完了！本山没拿包，你说怎么停？你说这小崔咋还不来呢？太不拿人当腕儿了。他非常坦然，还冲着我指了指啊，他到后面取包去了。因为演得太自然，大家都以为是设计的意外桥段，夸他演技绝了。这场差点毁掉两位喜剧王的事故，最后成了最经典的一幕。谁也没想到，一次失误反而成就了传奇。啥赵本山的小品老被说低俗没档次，一次采访他被当面质问你的作品没教育意义，没想到他回了一句，全场愣住。还用上监狱压人干啥呢？那赶紧看小品呢，几天就好了。你那个作品教育不了，就是我们365天了，都在这个教育的过程当中走过。就这一晚上，你还教育他有用吗？春晚小品它的最大的主题是快乐。虽然专家们老挑刺，可赵本山心里清楚，小品首先是让人笑。后来一次下乡演出，他听说个离谱事，吉林有户人家养的公鸡居然下蛋了，农村人哪见过这事？更绝的是，那主人还把鸡蛋拿出来拍卖，起拍价直接喊到10万，这是在当地传疯了。赵本山一听，立马来了灵感，这不就是现成的讽刺素材？拿他做个节目，既能逗乐，又能戳破那些瞎炒作了把戏。可问题是，春晚彩排都第4轮了，离过年就剩半个月，他们仨还没本子，急得团团转。编剧排练全得同步来，前后改了20稿，才把剧本定下来。但小品成不成，关键还得演，能不能碰出火花，全看台上那几分钟。赵本山压力大到整宿睡不着，排练时频频忘词，说的全是乱七八糟的串词。宋丹丹当场就炸了，全没说，这块全没说，你全是乱的，你就捣鼓了几句翻来覆去的词儿，你知道吗？他火气冲天，赵本山一脸无奈，面子上挂不住。可他心里更难受，这是我这些年来没有的，就是在台上没有忘过词儿。这几次我台词是乱的，在这个舞台上这是非常可怕的，你就晕，突然脑袋空白，你缺氧。更让宋丹丹头疼的是，赵本山排练时总爱改词，直到上台前还能在台下临时加包袱。他觉得这些土味梗拉低了格调，赵本山却坚持要的就是接地气，俗是俗了点，可观众笑了就够了。春晚就是图一乐，谁过年还想听课？两人为此没少吵，怪的是每次吵得越凶，节目效果反而越好。为了加一段公鸡下蛋的戏，赵本山琢磨了好几天，试了各种神态步伐，结果全被宋丹丹否了。对，就这个，就第一天是这个，对，不颠儿，比较那个特像，对，这啪搁那儿溜达，这好，对，动作有了，趣味也有了，可赵本山还是觉得差口气。既然是炒作，就得有广告词。他灵光一闪，从一段手机广告里找到灵感，跟宋丹丹一说，他稍一调整，加上夸张表演，直接把牛群笑得直不起腰。下蛋的公鸡，公鸡没有下蛋公鸡，公鸡中的战斗机。赵本山包袱不断，宋丹丹金句频出，他俩一上台，就像两个武林高手过招，你来我往，全是绝活。牛群佩服的不行啊，你不能不服他，我老说他是一个包袱库，他确实是个包袱库。你有的时候，所以我有的时候我就会试着说出我的一个想法，虽然我这个想法可能不成熟，但是我希望这个想法能引出他的包袱，然后他就会立刻把包袱说出来啊。他确实是太多的包袱了啊，他确实是了不起的演员，他有非常结实的生活。可谁能想到，就1年后，白云飞土这对黄金搭档突然解散，宋丹丹甚至撂下狠话，除非把我抓进去判刑，不然我这辈子再也不演小品了。没人知道这背后到底发生了什么。